悲怆。乌克兰第67旅命运成谜，家乡沉痛迎接。近日，一则令人揪心的消息在乌克兰传开，有传闻称乌克兰第67旅全体阵亡，遗体被运回家乡。一时间，整个国家陷入悲痛。据了解，在俄乌冲突的复杂局势下，第67旅奔赴战场，冲突发生的具体地点战斗异常激烈。这些战士本是和平生活中的一员，却被卷入这场残酷战争。当载着遗体的车辆缓缓驶入家乡，街道两旁满是迎接的民众，不少人当街下跪，场面令人动容。曾经携手对抗外敌的同胞，如今却因地缘政治分歧兵戎相见，战争带来的只有伤痛，无数家庭支离破碎。人们不禁要问，这场仗究竟意义何在？逝去的生命无法重来，只留下无尽的哀。